亲爱的佑刚，一直走到今天，我还是觉得很不可思议，因为我很随便，很吵闹，但你很细心，很谨慎，这部分其实从我们的衣柜就可以看出差距。Suddenly I'm seeing everything so different, like I'm looking at the world through a brand new。是16年的好朋友，还记得在学校的时候，依琳是个傻大姐，一路看着她成长，现在的她成熟许多，想不到结婚证书的力量这么大，可以让人转变这么快。请问谁最容易迷路？3、2、1，请问是谁先追谁的呢？Like a picture that I've painted in my wildest dreams, came to life in every feeling that you gave to me. Found a story that we saw. 想娶依琳没那么容易，先过这关再说。那第一关是美美婚纱照，请伴郎抽选一张照片。我们装装机会就好，机会。真的，小刚的手会有。这个要娇羞一点，要娇羞。第一个关是爱的扭一扭，屁股，哎，去看一下，屁股要穿起来，现在是垮裤。小刚快疯。好，恭喜过关。今天是我们在一起的第4372天，再过一周就是我们在一起的第12年。然后就是谢谢你一直陪在我身边，带给我满满的快乐。那让我们再继续创造属于我们更多的回忆。好。And I promised I wouldn't cry, but I've been searching。我很喜欢你在大家面前偶像包袱震惊的像木头，但在我面前活泼的像大男孩，一起搞笑，一起跳舞，一起唱歌。12年来，谢谢你接受我的予取予求，包容我的坏脾气。我觉得从年少单纯的喜欢，一直升华到责任的情感。我很幸运能跟你一起走到现在，一起成长。你们两个结婚以后要都要幸幸福福的，我把女儿交给你啊，你要永远对她好，你对她好，我们就会很高兴啊。爸爸就祝你们幸福快乐，幸福幸福。相信我，把你们的女儿交给我。然后我知道我一直都不是话很多的人，在你们面前因为紧张害怕说错话，所以话更少这样。但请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你们的女儿，也请你们不用担心，我们只要有空就会常常去看你们这样子。我知道我从小就比较没有那么听话，你叫我做什么，但是我都去选择我想要去做的。但是你们都很支持我，对。现在我长大了，就看你们依靠我，你们要一直健健康康的，然后要陪我们一起走下去。
个性非常不一样，也如此互补，你的开朗总是可以拉我一把，让我发现快乐其实可以很简单这样。我愿意一直保护你，让你永远保持开心的笑容。我爱你。我承诺守护你的幸福快乐，陪伴你的痛苦悲伤。我爱你。